Hello，各位爱编织的朋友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爱织的频道，我是艾芙琳。像猫又像虫，今天艾芙琳跟大家分享的是这只暴力又可爱的毛毛虫卡波。喜欢吃肉的卡波，身边任何小动物都会被它抓来吞掉。让我们一起来钩织它，帮你一口吞下所有的烦恼与坏心情吧。现在选用的是4股牛奶棉，搭配2.5毫米的钩针。其他所需材料与工具，大家可以依照材料表来准备。成品完成尺寸如图。我们先钩织它的耳朵，使用浅蓝色环形起针。起针之后，2个锁针作为起立，不算针数。接着钩织7个长针。第1个长针放记号扣，接着剩下的6个长针。7个长针结束，收紧中间的线圈。接着我们就可以断线，留大概10公分的线头。接着利用所留的线头将头尾相连，利用缝针将线头穿过第1个长针。我们可以将钩织时的这个正面朝外，稍微折一下这个织片，接着再穿回最后1个长针，结束线头所在的这个洞眼，使得结尾相连的地方和针目的锁针链纹理一致。接着将起始和结束的线头打结固定，稍作修剪并藏好，这样完成一个耳朵。我们钩织2个这样的耳朵，接着是主体，同样环形起针。第1圈2个锁针起立，不算针数。接着2个中长针，第1个中长针放记号扣，再4个短针，钩针穿进环中，由上而下带出线来，钩织10字短针。最后2个中长针，第1圈结束，收紧中间的线圈。接着引拔在第1个中长针上，将头尾相连。我们收紧最后的引拔针。第2圈2个锁针起立，不算针数。连续2次的中长针加针，中长针的加针就是在同个针目里钩织2个中长针。这是这一圈的第1个针目，我放上记号扣。接着同一个针目里的第2针中长针，下个针目也是中长针的加针。接着1个短针的加针，短针的加针就是在同个针目里钩织2个短针。接着连续2个短针，最后的3个针目对称着第1个到第3个针目，按后续的文字解进行钩织，1个短针加针，连续2次的中长针加针。第2圈结束，
引拔在第一个中长针上将头尾相连。这一圈一共有14个针目。第3圈2锁针起立，不算针数。接着以2个针目为一组，钩织中括号内容，1个针目1个中长针。第2个针目1个中长针加针，中括号内容钩织2次。接着以3个针目为一组，钩织第2个中括号内容2次，钩织1个短针、1个短针的加针以及1个短针。在这个圆形织片当中，左右针目的安排是对称的。后续我们也按顺序钩织第3个中括号内容2次，完成这一圈。这一圈一共20个针目，结束时也是引拔在第1个中长针上将头尾相连。而后续圈数我们也依照接下来的文字解完成。因为第1针都是中长针，因此以2个锁针起立，但是不算针数，而结尾都是引拔在第1个中长针上将头尾相连。第5圈结束，总针目数会增加到36针。而你会发现，在引拔针左右两旁的织片比较大，这边会是卡波的臀部，而短针的部分则是它的背部，这样这个小尾巴就会朝上。第6圈，1个锁针作为短针的起立针，不算针数。接着连续3个短针，第4个针目1个爆米花针。我们在第4个针目里先钩织5针长针，接着取下钩针，再将钩针穿回第1个长针，再将线圈挂回钩针，并顺势钩出第1个长针，再1个锁针完成爆米花针。这个锁针就是爆米花针的针目，而下个针目开始连续11个短针，而在第11个短针，在它第2次的挂线钩出时，我们以灰蓝色的线来完成这个短针，这样就将颜色换成灰蓝色。接着以灰蓝色钩织6个短针，在换线之后，我们可以在第1针将换线后的线头置于钩针上方，包着钩织1针，以避免松脱。而在灰蓝色的最后1个短针，在它的第2次挂线钩出时，我们又换回蓝色来完成这一次的挂线钩出。因为没有断线，我们将蓝色的线头留得松一点，以避免影响织物的形状。之后对称着灰蓝色之前的针目，依序完成11个短针。1个爆米花针，
以及3个短针。结尾也是引拔在第1个短针上，将头尾相连。第7圈1个锁针起立，不算针数，先连续3个短针，而接下来的1短针我们要穿过爆米花针，先穿过它的第3个长针，再穿进后方的针目，合并钩织1个短针，再从下个针目开始连续11个短针。11个短针之后，接下来对应的会是上一行的6个灰蓝色针目，换线对应着钩织6个灰蓝色的短针。6个灰蓝色的短针之后，对应灰蓝色的短针之前，对称的钩11个短针，1个短针结合爆米花，再3个短针结束这一圈。后续我们可以按照文字解来钩织主体，每一圈的开头都是1个锁针起立，不算针数，而结尾引拔在第1个短针上，将头尾相连。在这过程中，我们会完成卡波的6只脚以及背上的3条花纹。第14圈结束之后，不需要再使用灰蓝色的线，因此我们可以将灰蓝色断线。而第15圈按第1行的文字解钩织完之后，在接下来的4个针目，我们要结合耳朵钩织。从它的开口来看，会有8个像锁针链一样的针目。我们从任意一个针目开始，将钩针从耳朵的内部穿出，再一并穿进主体的针目里，连续合并钩织4个短针。这样就结合1只耳朵，接着中间4个短针，后续4个针目又结合另1只耳朵钩织。后续剩下的12个针目，依序钩织8个短针，1个短针穿过爆米花，以及3个短针，结束这一圈。第16圈，在连续12个短针之后，对应着上一圈结合耳朵的位置，也是与耳朵剩下的4个针目合并钩织短针。结合耳朵时，从耳朵的外部穿进长针针目，再穿进主体的针目，结合钩织短针，结合耳朵4个短针。这样耳朵就完整的结合起来了。后续同样按照文字解钩织，完成这一圈。而第17圈，我们再钩1圈短针，一共36个短针。之后的圈数，我们将进行减针。第18圈，一个锁针起立，不算针数。接着以6个针目为一组，钩织中括号的内容。先连续2个短针，接着1个减针，可以连续挑起2个针目的前半针，合并钩织1个短针，这样就减去1针。接着连续2个短针，中括号的内容重复6次，这一圈减去6针，
完成30个短针，结尾都是引拔在第一个短针上将头尾相连。后续也可以依照减针的规律完成接下来的圈数，每圈减去6针。而在完全收口之前，大约在第20圈结束时，我们可以为它填入填充棉。另外，我们可以用钩针的手柄将卡波的尾巴撑得明显一点。第22圈结束，断线，留大概30公分的长线收口。我们利用缝针将结束时的线头一一穿过最后一圈的前半针。接着像这样拉紧线头，将缺口收紧。之后，为了让卡波的尾巴更明显，我们继续将这个线头穿到它的尾巴，大约是第4圈的位置，上下来回穿缝。来回穿缝之后，拉紧线头，让尾巴翘起更明显。最后打结固定，烫好线头并做修剪。接着是它的肚皮，使用白色锁边起针。起针之后9个锁针。第一圈从倒数第2个锁针开始，先连续7个短针。第一个短针放上记号扣，连续7个短针结束，在最后一个针目里钩织小括号内容3个短针。接着绕到锁针链的另一边，这里是钩织3短针的针目，从下个针目开始又连续6个短针。最后会回到起始钩织的针目，这个针目进行1次加针，也就是钩织2个短针。第一圈一共完成18个短针，结束引拔在第一个短针上将头尾相连，收紧最后的引拔针。接着按后续的针目安排，拓展这个椭圆形织片，每一圈一开始都是一个锁针起地，不算针数，而结尾引拔在第一个短针上将头尾相连。第3圈结束，断线，留40公分的长线做缝合。接着将肚皮缝合到主体上，位置大约是主体第6圈到第16圈的位置。缝合结束，打个结并藏好线头。最后我选择不织布为它制作表情，你也可以用绣的方式为它制作。这样可爱又搞怪的卡波就完成啦！被钩织出来的卡波，让你抱着、捏着，陪在你身边，疗愈一整天。这一集的分享就到这边，我们下一集见喽，拜拜！